在山茶园这一小片金黄色的茶花特别引人注目，它的花朵不大，不过晶莹剔透，就好像涂了一层蜡。金花茶是国家二级重点保护植物，绝大部分原产于广西。在植物界，红色、白色的茶花有几百种，不过金花茶只有二十几个种。野外数量都非常稀少，因此我们把它称为大熊猫。而且这个金花茶，它那个和其他茶花杂交是非常困难的，我们主要通过扦插和那个播种繁殖，这个在我们这里保育了二十多年吧，那个取得很好的效果。那么我们下一个阶段呢，最主要的就是看能不能够给它进行野外回归。华南国家植物园有几个种的金花茶，依家开得最灿烂的是原生种，还有这种叶片的脉络粒入去的是粒麦金花茶，这种花细一些，颜色淡一些的是苹果金花茶。看到这些罕见的茶花，很多游客都停低仔细观赏。好荣幸，真系今日我哋长咗知识啊！嚟咗呢度就会唔会之前系未见过呢只颜色嘅茶花咧？少咯，好似唔系咁在意咯。啲色彩鲜艳啦，花型靓啦。春天嘅颜色好丰富，用姹紫嫣红呢个成语嚟形容相当合适。咁正好我周围嘅花有红色，有紫色，好应景。红色嘅系大家好熟悉嘅杜鹃花当中嘅影山红。同往年相比，提早了成个星期开花。杜鹃花是中国十大名花之一，被称为花中西施。中国有570多种杜鹃花，华南国家植物园种植了150多种，最多的是锦绣杜鹃，接下来会陆续开花。锦绣杜鹃它有红的、白的和粉的，或者是紫红的，是非常常见的一个园林栽培品种。这种紫色的花叫做可爱花，是雀藏科植物，亦是比较少见。另外，植物园的洋紫荆亦开始开花了，有粉红色，亦有白色，各位可以准备去拍大片了。